中央电视台欢乐又开怀，哪个节目好我爱满堂彩。非常的荣幸啊，非常的高兴能够站在满堂彩的舞台给大家唱二人转。二人转演员是东北人的活，但是呢我喜欢，从小就喜欢。今天我要是演二人转呢，不如前面那些人演得好，但我是山东人，我演山东人好一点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山东人农民，我叫朱之文。我喜欢东北人，你看东北好多艺术家，有一首歌是谁唱的我忘了，是这么唱的：山农民的地，山农民的天，山农民的胸怀比天地宽。这歌谁唱的胖老师我忘了，中央一台放的，我听，反正我听那歌好听，但人我没看见。废话，片尾曲你上哪看见去？潘老师唱，弄错了哈，不好意思。但是啊，东北人好多的演员、二人转演员都特别厉害。有一哥们叫什么，自己称为村主任那个，就大家伙都喜欢他。一般他都这样，一般。哎，这满堂彩舞台这么漂亮吗？自我介绍一下啊。我梦中情人叫谢大脚，我姑娘叫刘英，我姑爷子叫赵玉田。玉田是我儿子。哎，你儿子也是我儿子，一个姑娘半个儿子呗，一个姑爷就半个儿，你说什么玩意儿？满堂彩这舞台这么开心，我跟朋友们来个街舞行不行，朋友们？喇叭头都给我来个音乐。不演了哈，看我自己演没什么意思。二人转一般都两个人的活，叫男女搭配，干活不累。我今天带我搭档来了，掌声鼓励一下，让我的搭档我媳妇儿登场。专场，你把咱们家乡沂蒙山歌给弄出来了呢。我得介绍我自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俺就是人见人爱、花见花开、沉鱼落雁、闭月羞花的乡村女神草帽姐。欧耶！媳妇儿，台下有专家和评委。哎、咱人呢，说话得对自己说的话得负责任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刚才说你那个长相有点太过分了。大家都说我长得漂亮。谁说的？漂亮吗？你看不见我长得多好看呀，浓眉大眼，是不是啊？糯米银牙，樱桃小口。不是，你是什么意思？我跟你十几年了，你还亏咋的了？我用范伟老师一句话跟你说。嗯。媳妇儿啊，他上你这个媳妇儿这扮相我这个人儿啊。你别这么说，后边那个美女说了，哎呀，你看草帽姐长得多漂亮，一朵鲜花插你这牛粪上了。媳妇儿，别浪费时间了，别吵了，咱给大家唱一个哈。唱一个。唱一个前几年我想着那两口子唱那个过河。不是两口子，不是亲两口子。哦，叔伯两口子。不是，弄错了，范老师，咱是两口子，咱是亲两口子，咱是亲两口子，他们不是亲两口子。好，唱一个过河。还有道具。好，把我道具给我拿过来。牛子。
我读过你呀、啊、你的歌。哥哥你要把为啥要管我的河？哥哥面前一条弯弯的河，妹妹嘴边唱着一支甜甜的歌，哥哥心中荡起层层的波。你何时让我渡过你呀、啊、你的河？哥啊哥啊，你要把光当到太阳西边落，啊西边落，吹水吹着船儿摇，已经打开西头风。妹妹愿做路和船，让你跳过我。悄悄话悄悄说，甜甜蜜蜜洒满河。哥哥面前一条弯弯的河，妹妹嘴边唱着一支甜甜的歌，哥哥心中荡起层层的波。妹妹何时让我渡过你呀、啊、你的河？